呀，别敲了，来啦！你好，外卖。哦，外卖呀。你拦我门干啥？小姐姐，能不能帮我个忙啊？什么忙呀？就我手机没电了，我送下一家我找不到地址了，我想在你家充个电。哦，充电呀？方便不？方便方便。你不早说，吓死我了。那我进来了。你进来呗。哎呀，大哥，来这边。你说你充个电就充电呗，整的怪吓人的。那个，你家里还有别人不？没有，就我一个人。哦，就你一个人啊？对。哎呀，你自己带了充电器啊？对呀。哦，你这带的还挺齐全的。哎呀，我看看，充上了吧？充上了，充上了。那个，你是送外卖的哈？对。现在送外卖的怎么都长得这么年轻呀？哦，我不年轻了。啊？我今年28了。00年的？对，我是属狗的。哎呀，我今年呀00年的18岁。你好漂亮呀！啊！我刚刚开门那一瞬间，你都打动了我的心呀！主要你刚刚太吓人了，突然拦着门，而且又是大晚上的，我还以为你是什么坏人呢。不好意思啊。我是老实人，我跟你讲，我这辈子啊还没见过你这么漂亮的。哎呀，你好会开玩笑呀！哎，你是干嘛的呀？我啊，我是当演员的。哇，你是当明星的？哎呀，你能给我签个名不？签个名啊？这签我手上。哎呀，这记在我心里嘛。没有笔呀。你就用手画一下就好了。哎呀，你这整的我不好意思了，你叫我张开凤就行了。哦，张开凤。哎呀，你身上好香啊！你这夸的我都不好意思了。我能不能再问你一个问题啊？哦，你问呀。你有没有对象啊？哎呀，我今天还没有。没有对象啊？我手机来电了，我马上要去送外卖了。我们俩先加一个好友，行不行？你想加我呀？啊？你是不是对我有意思呀？一点点吧。那行，那我手机在那个。你2个手机啊？对，那个是我工作用的。那我们加一下。来，你扫我。好。哎呀，扫过去了吗？没有啊。这好像又加不上了。加不上？对，那个不好意思呀，我家这2天网络一直有点问题，卡卡顿顿的，你看加好友也加不上了。你是不是嫌弃我啊？哎呀，我怎么会嫌弃你呢？确实是网络不行呀，要不改天？改天？哎呀，改天干嘛？今天就加嘛，我帮你修好，到时候我们再加嘛。你还会修网络？哎呀，你别小看我。我送外卖之前啊，我在那个通信公司上班的。哎呀，我专门给人家拉网线、搞售后的呀。难怪人家都说这外卖小哥是全能的呢。那必须的呀。你给我看看路由器。路由器在哪里啊？那里。来，这。哎呀，哎呀，在这里啊。哎呀，王力宏哥哥，你真的能帮我修好呀？哎呀，这些都